干啥去了，娘姐？我来把我在屋里拾了，我这擦擦桌子，又拖拖地。媳妇，哎，你一会儿再收拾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算了，还叫我来点啥地说？咱爸之前说给二飞屋里安个空调。哎，前两天我还问二飞嘞，二飞说不热了，不用安。我一想这天还热嘞，还得热好几个月嘞，我得把二飞屋里的空调给他安上。你去给二飞屋里调个空调。中。正好，咱一楼那个线不是盖好了，一楼那个大厅也安个大空调。中，安个吧。主要也是那客厅里有时候挺热的，哪回我都是安了，但是不是线路不好，老是那个老跳闸，都带不动，然后也没有安，这个事儿也一直耽搁了。哎，咱俩以后再慢慢攒钱哈。中。到那儿你都把空调调，把钱付了都中了。哎，一个样嘞。中，你放心吧，绝对把这事办妥哈。先把咱家照顾好，再说其他嘞。你先别迟到了，活儿慢慢的干啊。我知道。你累着了，你现在慢慢的照顾。我知道，我都可着劲儿了，我不会惹累的了，我放心吧。只要能够爱着你就好。是吧？俺爸俺妈，你看，还有我屋里都有空调，到二飞屋里没有。这天会不热，马上就入伏了，天越来越热了。之前在家俺爸打电话回去了，因为俺爸生病了，确实让他心里有落差，是我肯定这个空调得买了。这就是爱情里的长跑，磕磕绊绊，其实也难免不了。有4个平方装个线就可以了，装线体。装空调装大不装小，你买大开的时间短，买小开的时间长，小的一样，这都有。你要想一样，对，这个产品来瞅瞅，走了阿姨，乖。不像咱老家盖那种大客厅，那不是空间比较大呀，要那样的立式的，然后要一个就是学生用那种卧室里边的。中，你帮我推荐吧。我给你推荐个这儿的柜机吧。你看这儿的柜机，咱家盖那屋的都比较高，比较大哈。对。咱都省了7.2的3体的空调。那来小卧室里边差不多吧，应该。啊，小卧室的情况下，空调是能大不能小。哦，对。现在选好了哈，最终就定了一个这个，然后一个这个，问家了也比较省电，而且这个放家客厅的耐脏，都选定这俩了。咦，那这上能安装啊？你看现在都是天正热的时候哈，入伏了，都是。一入伏这个按钮都做了，尽量我给你安排到明天。中。中啊，钟阿姨啊，中，那我一会儿先给你送去啊。那也中，那钟阿姨。中。哎。爷，外到了，哎，都是第2个步骤，都是这。妈，我买的东西到了，你这儿去把东西，我马上出去哈。你买啥东西？走那么快，慢慢来，慢点儿。好啊。别跟着听了，上屋里拿就吃。上屋里拿就吃。这儿啊。大妈，不是天气啊，你老花你这钱了？啥妈？咱啥？你到我呀，咱都一家人花都是咱家的钱。不是，你这的后悔了，这马上这都坐月子，车上咱都花钱了，是屋后边的，刚才给孩子攒2个钱。妈，俺跟人同步商量好了，俺俩说了，咱现在先把咱家这事儿先稳住了以后，再说咱家的事儿给孩子。你说呀，我这要不是来早间，我早都买了咱家光挑闸。我知道，不中。我那天看到屋修好了，我还忘不来。你看我这店呢修好了，我打算再买个空调嘞。这我这啥真能把不是康复的，我说没空，我现在到星期天儿。平常妈，你不在块儿都叫我去呗。平常嘛，你像以前嘛，你看恁爸俺俩谁搁咱搁家做的，咱都搁家做的。啊，我上班去了，恁爸俺卖车啥，俺都不搁家。这来后我说这你搁家里，这有时候家那个人咋的，是不？这以后有孩子了，这上下楼孩子我得方便点儿。对。啊，你要是光搁上边儿哈，
这是干着俺洗的还得俺现在搁下边玩，这不方便了。我这买个空调，这凑着修好现在，这你看我买的。对呀，这个在家的，你吃饭看看，这边看这个车，我选了个耐脏的颜色。妈，你看这个车好看不？我觉得这个耐脏，在这个不是落灰啊。我给菲菲屋里买了个纯白的，菲菲买了个挂的。你还给菲菲买的吗？啊。呀。那怕不叫你摸，那为啥我？就是那舍得买这个东西，不叫你摸坏了。摸不坏吧？现在这位，你看女的舍得这样哎。呀，你看不叫你摸了。菲菲屋了，菲菲我给你买了个别的哈，马上入3伏天了，热的了往后。哎呀，他那学生吃点苦吧，我跟你说，我现在我都没打那个买。哎呀，这不能让菲菲有落差，你知道不这？你看我这都有时候我是不？咱也好好的做啊。说的对你好。放心吧，我将来肯定对俺嫂子比对俺哥好。妈，你看给菲菲按这种么？装都给按这种买。哎，我觉得是这还离两边这儿还好点哈，还凉快点。哎呀，真是，你这小孩的事你光气我。算了吧，我打气你这个姑娘这不都又花1万多块？你看你没有，真没有那么贵嘛。你不是做活动的，你挣个钱吧？便宜吧你？你比俺便宜啥？你挣个钱吧，根本跟那孩子老花钱多的嘞。我说了妈，这花是咱家钱，咱一家人不都慢慢一块攒，那活动都想好了是不？花钱好花的，咱家咱的没有。